炉子也引着了，烧壶开水。这屋子里当时就热乎多了，柴火没有多少了，抱点柴火。又开始下小雪了，现在这雪下的不大，这轻飘的雪花，外面忙的一片。这两天这个稻我没扫，我冬天要在这住啊，这一小兜柴火都不够烧，早都得烧没了。这小狗爪走的劲儿，这点柴火今天一冬够了，烧不了就烧。这在一个以木头为主，不好起。这一袋柴火也挺沉的。货啥都整完了，装点土豆回家。这回就拿这些，不拿太多了。这是上回下土药来回拴的绳好拿。土豆砍到回家跑跑出租。这过年了快，这小马都拿上了，这灯笼。这个土豆能拿到？啊？能，走吧。这我儿子来接我来了。看我自己拿不动，他不是不拿不动，这是不好拿的事儿。那天给超市买的海带，妈没寻思能泡这老些，泡了2盆，那是少泡点哈，洗出来冻上，然后到时候吃下省事儿了。啊，这老大一整，先搁这种，一会儿再洗一遍。这个叶不咋好，这个叶坏了。这搁盘里给我吃，这厚的就留着炖菜吃，给它卷上，都是吃时拿着方便。这一大铲，这一张太大了，一顿吃不了。硬浇配，根儿那头炖，这头拌凉菜。海带我都给它卷成卷了，给它封那方便袋里，拿阳台冻。待会儿给它活动活动，省得都粘一块儿。放阳台地下去，待会儿活动活动。辣椒、茄子、土豆，今天炸个3鲜，俩菜。先切土豆，炸土豆哈。行，我先那啥，把那个我买了1盒那海鲜干料的干料盒啊，我先给它搁水煮，多煮一会儿下味儿，要煮时间短啊，味儿下不行。嗯。先煮了，这个菜还得炸一会儿。切成2块块。茄子切完了，给它拌到粉面子上，再把一勺一会儿不切。一晃就挂圆乎了。这一会儿炸就可以了，先放着。炸土豆，一会儿都到里了。我今天油倒的多，再炸一遍就好了。要捞。必须捞啊！这大块。焦黄。它起泡了哈。土豆好，油好。炸茄子啊！炸茄子得大火。这茄子湿，它沾粉面子沾的多。对，你这茄子像正常的话，
你都得担点水儿。咱俩说它怎么样的挂的住。哎，再一个炸茄子你得大火炸。你别动它呢，别动，你别动，茄子是水菜，炸一下就下去。要不然你现在一动了那个电碗，你就挖锅了。动了掉了。别动它，等它油温上来，你给它定下形之后再动。把土豆给它炸一下，是没炸火？没有，挺好。吃饭啊！吃饭就越来你就待着吧，下菜了呢。时间长好吃。真的，炖的时间越长越香。这咸盐啥都搁好了，辣椒都往过油了，过好了2天茄子放里。黏糊的，这锅都开了。现在很在这里。再来晚上。我一会儿的吧。这个23天吃个吃米饭，来米饭吧。下锅就几分钟哈。哎，你先尝尝，蛋往里放盐，我没敢放那些。今天这个菜特省事儿，没搁油，没炝锅。那块豆，这豆腐包的豆腐粉丝儿下点粉耗子。你给它下油。这小豆子这些行不行？一勺。可以吧？行。再来点。这可不大了吧？这豆腐碎的，吃一个。这豆豆腐一炖老水了。我说那烤那儿，它烫啊。我也被烫了。这鲜。啥呀？能在那边我够不着这个。啊。那边也有2盘呢。看来这个菜挺成功。妈，这个羊肉更玩，徐梦洁。是吧？去啥不？你不要调火，我搁点粉耗子。行，那我炸了会儿。来吧，往那边下。你看哪嘎咕的泡就往里下。对了妈，把那边镇压下去。这家伙，这羊肉，吃菜。先吃菜吧，等会儿再下来。吃菜。那就粉丝。我这是站在这家里，嘿嘿。这粉丝这种就吃香，一会儿该大馅儿。粉丝你得敢下敢吃，不能下时间长了吧？时间长不行。时间长不行。粉丝不放等等。这很好呢，好呢，好。我来个大豆腐，看得见这大豆腐哎，颤抖不住。大豆现在吃正好。你这豆腐，你不像冰柜冻腐，你要冰柜冻腐就没这好。你要是夏天搁咱们换大豆腐，搁冰柜里头吃就不好吃。没这味儿。就是新鲜的。吃这玩意儿跟柚子往里下巴还有呢。我花5块钱买点那个干料，提前煮上，这小味儿挺好。你喝汤来我这里。辣。烫开。炒一遍能炒一点。那不行吧？这小豆包筋道的，今天都是剩饭。饭就放够了，放点干的。行。饭都够就放点干上吃。来吧。羊肉。熟没熟过？熟了，人羊肉本身吧，爸在这里头还把这血沫啊，先稍稍煮一下，焯了，完了之后再煮它东西。你看你焯完之后，上面一点血沫什么的，这熟的吧？这哎对，这熟的。这倒里边。等等，对，倒点，我夹上。
这玩意儿麻了吃完倒里头。那吃那快饱了，那饭盆要饭干，这饭都让我吃没了。这小茄子吃着下饭呢。这茄子今天炸的光的。炸光了吗？有点慢了。等过年咱两口煮熟。你这茄子，我给你打零。这要是老得打皮。这个茄子不捞，为啥没打皮？这个茄子吧，就像小孩跟爸跟你们吃，最好别打皮。对，不弄老。你要是老茄子，你买就得打皮。像咱个家吃茄子，尽可能别打皮。茄皮营养不小啊。现在看超市的是不用打。你看像咱家这个茄子，秋后这样茄子，爸，你就那啥，就得打皮。都烂。你像爸就不了吃冻茄子，就了吃啥茄子干儿。这要粉丝都熟了。那粉丝没了，再把那点粉丝下里就正好了。吃粉丝吃啥好？来点粉丝，一个味儿。这一锅炖多好啊！正好冻豆腐呢，爸，你过来让人吃，早上下啊。都下来。都下来啊？行。的。这个鸭蛋。对。汤汤水水的是吧？我老爹一整就说汤汤水水的。这粉条好了，不用太大。这小细粉但是上火锅就适合这么吃。屯子有，明天回屯子动力快再做点。过年了，涮火锅吃，咱整个小酸菜锅底儿无油多好啊！一瞅清汤清水的，其实营养成分一点没流失吧，都该有。对呀，有，你看爸想吃紫菜，你来呗。最早上我给他煮的馄饨那个紫菜，上桌吃上了，那别不搁点紫菜。给我买了，看着也没有那玩意儿。我说的我忘了。咱这里头都海鲜干锅底料，你看。这不家我看着不吱声。收了，哥咱。我没撕开。这不用撕，行了，行，那都扔里吧。都扔那新的，下满这玩意出去也。再吃。那高点就行。不吃了吗？不吃了，吃完了。刚下的紫菜。你看这紫菜味儿都上来了，你看。这一个给你。不要。这给谁呀？都没给我媳妇儿家，都给你家了。给我家那我吃的。以后我问家里。你看，我问你家，我家菜。拌完紫菜味儿又不一样了。下晚了。早点下。忘了，这老头儿不好意思吃。就跟炸二鲜似的，忘给辣椒不油了。说这玩意儿你必须得过。啥玩意都知道，完了不吃，快吃完了。我跟你俩说，至少你这些净吃，所以我就不吃点了，是不是？结果上回的都他都回到我这瞅去，我现在这个还不高，我端着我吃半天了，我寻思拉倒。没想起来。这豆腐一咬直冒浆。忘了。我这是看着啥我搁啥，看不着就那么这。看不着就忘了。你在煮上之前，你先给调料都倒。今天我做这二鲜，我就看见我大爷那教过我的。他说把你都炸完之后，同志们，你先勾芡，勾完芡了都准备好了，搁那嘎达，完了把这个花往里倒，一翻炒就完事儿。但是咱们说实话，不会翻炒，也不会整。你领的那你不会那么高。你看这徐东奇跟那个徐东玉讲话。徐东玉可压人是爸，你做菜好吃，这二鲜最多吃。都得准备好了。那完你大头要给用啥拿啥，用啥拿啥。油扔里了，你炸完土豆没茄子了，你那大勺油扔里。你看咱今天这油还不大是吧？你都有那地上都能摆啊。用啥就是就。今天我寻思了，年夜饭就准备咱两口子主厨了。我给你打理。岁数大应该退休，岁数大还是老套路，岁数大就不行了。厨师他都不用岁数大的，打饭店工的都厨师都年轻。厨师现在也都你们打的。看看来吧这个。岁数大那个你指定的不适合年轻口味，是不是？年轻口味跟你岁数大不一样。
年轻吃那玩意儿，当你瞅就不行，因为你这么干，人年轻多大都在吃。这是老套路。不能吃多能吃。咱们还能吃一块多去。对，要是咱们像八分兄媳他们吃，徐德玉他们吃，他们就吃块多去了。你再喝汤就过你也说了，再喝汤味儿就老正了。能喝汤再放点辣椒油里头是吧？看出来的。菜啥的就不一样，老头儿对大肠子似的。你看今天吃的，现在才吃的热乎。热乎，张一刚，我跟我爸、我妈，我这样完你再吃一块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好朋友分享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拜拜。